我车跑了1万公里了，帮我做个小保养。好的，198。哦，那没事，我还能再跑跑。老板啊，我们给你用的可是4升全合成机油和品牌机油滤芯一个啊，还能跑还能跑，关键是198，工时费都包含在里面了。还有这样的事情？那当然了，还给你玻璃水加满，发动机舱清洗，24项安全检测，连车都给你洗得干干净净的。198给我做这么多项目啊？你承诺一下没有隐形消费吧？你放心，在我们家是不存在的。我们可是全国连锁的小拇指啊，198团购在全国多家门店都可以用的。哎，老板，走啊，赶紧做保养啊！我看了下，还是随时退、过期退，不要任何手续费的。老板们刷到就赶紧囤吧，反正用得到。